几个关于苹果二手机最近的几个破逼事啊。第一个就是 FOG 屏，其实 FOG 屏从2月末3月初就开始大量泛滥在二手市场上面。你看到那些很多现在4、5千啊、3、4千的十字坡无锁的，如果是这个价位的，那肯定是 FOG 屏。FOG 屏就是在我理解里面就是一个非常高等级的组装屏。有一个破逼事就是你会看见很多美女主播，他们在自己的视频平台上面说什么4000块钱、3000块钱、5000块钱，甚至说什么几百块钱、1000块钱就能入手全新的13啊、14的，因为那种基本都是首付租机，然后你租完以后那个总的价格已经能买2台了，这个也要大家谨慎啊，也是便宜莫贪。3个就是最近的苹果全新机一直在跳水，然后二手机的价格是很稳，这是很奇葩的一个市场行情，但是我已经习惯了。拜拜。